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永恒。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天的话呢，给各位带来一个三国战记的一个无双版啊，一个夏壁的传说难度。然后呢，选择一个许褚，这次呢是个 A 许褚啊。这回呢要打的是一个 A 许褚夏壁传说的一个一命通关啊。这个项目的难度也是非常高的，因为呢稍有不慎呢可能就跪了。好，那咱们呢一起来看一看。不少人呢直接切到这个沙口登场啊，因为呢这个人物呢，这个可以看到呢，我打这些小兵，即便是武装，也没什么加分的能力啊。另外呢，就是这个许褚呢，也没什么加分的必要，因为呢这个人物呢，本身的这个 A 就可以一直拉后取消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可能唯一到十级吧是一个突破，十级以后这个二三六 A 呢可以取消接一个六 A， 这样呢能授权四招一式。然后呢这个二十级以后呢有钱币啊，但是呢钱币的作用一般吧。不是很大，到这个三十级以后啊，三十级以后呢，这个人物的那个必杀基本没什么屌用啊，这就是这个人物啊，我的一个大概理解吧。所以说呢，不需要什么贪分啊。然后呢，前面刷了一批抢很厉害的兵，我呢选择用 BCD 给他把抢收掉。之后呢，第一都说，哎呦，这下他给我划死。第二的令牌呢，一个三个的，一个四个的，很明显呢是 BOSS 令牌啊，令牌还不错。然后这里呢是来个血书啊，毫无疑问呢是为了合成这个衣服。之后呢打这个陆逊呢修建起手很费劲，所以说呢咱们直接外招。可以看到呢 ，A 许褚拥有极端恐怖的这个攻击能力，但是这个人物呢行动速度很慢啊，急需一双鞋子。这个人物呢确实是很需要鞋子。然后呢一路呢咱们这些这个小兵就不看了，我用这个曹彰呢略微打了点分。然后这个地方呢刷的全是大驴啊，咱也不好清，前期呢没什么道具。哎，这个 BCD 爆的是正好了，清了两波大驴啊，非常的得劲。这样呢可以看到呢许褚呢这个 BCD 是相对主要的一个输出手段了啊，输出加保命的一个手段。然后呢一个 BCD 打完之后呢，咱们把这个怪用飞碟起一起，然后呢卡一个这个上剑，把这个吕蒙给他轮死，这样呢剩一个单挑战了，这个曹彰呢就将啥也不是。先用 AB 给他放倒，捡地下的这个召唤状，把这个重量扔了，再 AB 放倒，稳稳的捡召唤状啊，因为呢这个下边的血量还够啊。这里呢因为我是要打一命，所以说呢身上的这个宋江啊就比较的关键了。好，咱们这里呢准备撞一个曹彰的时间器啊，前期呢还是多备点时间器啊，要不然的话呢你说整个一命通关哪时间不够了，死了血坑啊。 OK， 咱们这里呢是捡起这个令牌，这扔什么呢，这扔一个熊或者召唤状吧，选择扔了一个熊。好，这样呢如果扔熊啊，关机可能就 BCD 了。咱们看啊，关机这里呢出来没跑了啊，捡了一个什么玩意没看清，直接 BCD 啊。召唤状扔那一刻呢应该是就是决定 BCD 了，要不然的话呢就是召唤状配合这个曹彰打了。好，这里呢 BCD 呢也很容易呢能把两个怪的血量呢平均一下。哎，这搁哪又捡了个召唤状啊，我是把什么玩意用没了。好，那咱们来看啊，这里呢 BCD 用完准备召唤扔，之后呢得用曹彰了啊。那这还捞啥了，其实用沙门克也行啊，但沙门克不加气。我这里垫了个王之弓，腾一个格子，捡个隐身衣，毒气筒，爆气，装一个令牌，看来我还想抽奖啊，想这个早点能那啥，早点能把这个无论是合衣服的还是合腰带的给凑齐。那咱们抽个奖看看吧，抽了个寂寞啊，因为这里有两个鸡腿啊，所以说我敢于抽奖。时间不够了，捡一个阿斗，捡上莲花，好，完事走人。之后呢这个第二关就随到了这儿啊，我就把身上的这个史迪残液给撇了啊，然后呢让自己呢这个令牌能打点分。之后呢等这个左慈的血量打差不多了啊，咱们呢给左慈撞五下，再出个史迪残液，这样的话呢两个耽误，等级到二十级也就够用了。二十级另外一个好处呢就是保证自己的莲花啊是一个最大的效果，清兵极其好用。咱们呢再给这个鸟蛋顶一下子，哎，好吧，这里没顶，那爆气开始顶吧，爆气撞，打死啊！这个人呢打巧算是比较容易的几个人物里边的其中一个了。之后呢，咱们来看吧，底下大狗是秃头盔的啊，先用一个，留一个留着秃头盔。这个人物呢，这个头盔比较关键啊。然后呢，抽了个奖，被电了一下，这里就不给各位看了。之后呢，莲花看兵，人过去呢打这个门啊，开门。上去之后呢可以拿一个风书比较的关键。然后呢打巧的办法呢就是这个前 A 啊，但是我前 A 不着啊，好 A 死了。小贱人往哪跑，扔一个莲花看住，然后上不去了没事，咱们爆气，他呼水我就起跳。 OK， 那这样呢利用这个爆气的一个这个大作做掉了这个小兵，以及呢破掉了他的呼水。这里呢打一个前 A 没打上，再来个大作，他要呼水了，哎，阻止毒气二三六 A 6A 搞定。
那这样呢，凭借着一顿这个稀碎的连招啊，拿下了这个谁？拿下了这个葫芦精儿。然后呢，咱们把这个沙漠哥身上的这个啥？这个石头叔撞一撞。现在呢，可能要把令牌扔一个了，或者把大印扔一个。我不知道我身上有没有大印啊？这里呢是撞出了这个石头叔啊，就撇阿斗吧，没别的办法了，撇捡啊，这样呢扔掉了西岸的阿斗令啊。好，那咱们这里呢继续输出吧。这个位置枫树搁啥捡呢？枫树可能得扔掉心爱的小九了，只能扔小九了，没有别的能扔的了。因为这个头盔啊，对于这个一命的去处来说还是比较关键的。因为呢，它这个必杀属于物理攻击啊，可以呢打死小兵加气，形成以战养战的效果，很关键。好，那咱们呢扔沙漠科捡沙漠科，哎，报了个什么书？报了个枫书啊，提前到位了。扔沙漠科，捡沙漠科，哎，那看来这是扔和氏璧了，也行啊，反正有雨珠了。我这里呢是报了个 BCD，然后呢报了一个这个酒壶，我是要撞一个这个血书啊，这个玩意儿多多益善是吧？不光能合成，还能这个那啥，还能这个平时用。比如说呢，我之前就用了一本血书，现在捡起血书乘一是吧？陆逊那本呢搬到了加血了，保了自己一条狗命。这里呢 AA 钻，好，打了个八连。然后呢，继续，再 A，好，那这样呢，搞定了貂蝉。拿个风书吧，小九扔完了啊，我有风书了，那没事了。那这里再捡一本就是清兵了。OK，咱们呢往上看啊，因为打得慢，所以没有吕布。咱们呢往上走呢，主要是为了头盔。那这样呢，头盔已就位了。咱们来看，你看这个必杀，看见了吧？必杀用一个气加一个气，这就是头盔的效果。然后呢，把头盔就撇了啊，直接呢捡了一个电，还没捡着。没捡着，没捡着，好吧，那这样呢，这个头盔我看看，我头盔捡了，我头盔扔了，捡了个啥呀？我看一眼啊，我这眼神有点瞎，打死魏延，切位面啊，捡了个令牌，我好像是当时有追加，必须抽奖啊，应该是这样，要不然我不至于傻到把头盔哦，魔法，他会魔法，我们来看啊，这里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这个老板的追加也算是变相的帮我完成了这个，不是变相的帮我更好的完成了这个通关的任务啊。当时的话呢，肯定是有这种追加，要不然的话呢，我不可能扔头盔抽奖啊。因为呢，你常看我打这个游戏呢，都会知道是吧？我呢打这玩意儿呢，最不喜欢的就是抽奖啊。结果呢，现在呢，还是反倒是这个是吧？这属于这个因为抽奖啊而获得了捷径。那咱们来看看这儿吧，这个呢地下捡了一本野的雨书啊，因为呢已经靠抽奖获得了腰带了，所以说野的雨书就没用了。咱们这里呢用野的雨书打开场清兵啊，然后呢把这个赵云给他控一下，撞一个这个洞书，然后呢继续撞 A 撞 A 啊，之后打完四一，然后呢获得一个这个酒壶，这样呢一顿蹲着捡啊，把这个酒壶呢跟这个洞书收下，然后呢一个必杀扣死赵云啊，那这样的话就无敌了。哎，又冒灭火了，等一会儿啊，听到。这里呢，咱们赶紧用这个 AB 或者用飞盘控一下，扔一个沙漠科蹲着捡，这是去处的好处。然后呢，这扔站着捡，这样呢就合成了，再把沙漠科捡回来。哎，你看这个玩意儿是吧？又爆无名火了啊！那这局的运气呢，可以说是没谁了是吧？赵云呢爆了一个野的无名火，那咱们就可以看到了。虽然说爆这个野的无名火，但是呢，刚才那种局势啊，冷静很关键啊。先扔飞盘，没扔到黄忠之后呢，就用这个 AB 控倒他。然后呢，一定要蹲着捡啊，因为这个许褚呢是这个为数不多的几个蹲着捡不烧东西的人物，所以说呢一定要注意这一点啊，要不然的话呢，刚才这种局势之下，虽然说运气好爆出野的无名火了，不过呢要按，大部分玩家的造纸啊，比较慌乱的情况之下呢，刚才那个野的无名火未必能捡上啊，所以说呢这个能爆固然是好事啊，但是能捡呢也是需要你对吧，有一定的这个随机应变能力。然后呢，咱们就把黄忠身上的这个大印给他撞一撞啊，这样呢，关羽用沙漠哥打刘备的时候呢，就可以一个沙漠哥就搞定了，非常的省。好吧，这也是出乎意料的神奇啊！本来呢，来这关的时候呢，屌毛没有啊，结果呢，一顿捡这个野的这个各种道具呢，反倒是合成了一副腰带啊，这可能是我打三国最顺的一关了吧？没有之一了啊！那这样呢，这个有这个腰带加大印的这个沙漠科啊，打这个刘备呢，那就是一个的事儿了啊！咱们可以呢，这个打一打了。然后呢，这样运气的好处呢，就是可以不卡格子了。我后续呢，可以直接攒这个通关要用的道具。比如说呢，这个如果你现在卡着格子，你是四本天书啊，没有火书，然后呢，这个三个合衣服的装备没有这个没有这个无名火，那你现在身上呢就是沙漠科加这七个等死套装啊，是吧？
然后呢，你不像现在这样，我爹的小黄书有了，我可以捡起来啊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这个什么，大印了我可以留着，酒谱我可以攒着，酒碗我可以存着，是吧？那这就得劲不少。之后呢，这关羽虽然说傀儡定住了，但是各位一定要扔一个这个毒气啊，要不然的话呢，他如果防反，给你一个超必杀，还是有可能给你秒掉的。这里继续抽奖啊，肯定是有老板追加了抽奖。那咱们这里呢，哎，左下角的飞盘没看着，有点像。好，那么呢，来到了游戏的下一关啊。这一关呢，咱们呢是准备用这个，这得开个 BCD 啊，不开 BCD 打不过啊。BCD 呢，清一个这个嫂子，来吧，别装甲了啊，你开始吧，肯定得开个 BCD 啊。BCD 清一个嫂子，然后呢，用这个自己这个单独的这个气槽啊，再撞一撞这个司马懿，这样呢会剩点，你看啊，剩一点气槽，用那个气槽呢来撞一撞司马懿的隐身衣就完事儿了。然后呢，隐身衣出来给司马懿放倒，再用一个超杀把隐身衣捡上啊，这样就 OK 了。最后呢，捡点莲花清兵跳过来给司马懿一个大轮一个大挑啊，直接呢把司马懿搞定。好，那咱们呢来看啊，继续。后边就可以随意走了，我选择往上走啊。你往上走的话呢，多捡一个照妖镜，然后呢，里边的门肯定就不进了，里边那个隐身娃是遭了个邪祟了，咱们就别去遭那个罪去了。然后呢，我用 BA 把怪放倒啊，捡一个这个啥，捡一个这个加血，再 BA 放倒给怪控残血，这怪一套就可以秒杀，有腰带啊。AA 钻六 A 随便扒拉一下就死了。这个 A 寻属最厉害的呢，就是伤害爆表啊。最后呢，咱们把这个沙漠哥扔一个捡一个，扔一个捡新的捡旧的，八个沙漠哥了，好多呀。好，咱们来看这儿啊，这里呢是不让马超登场，赵云直接毒气加起身 ，A 钻六 A 挑飞，啊，我这里选择必杀稳的莲花追击，好处就是可以看后边的兵，你看是吧？随机应变的一个特性啊。如果刚才你扔毒气，那么呢你将是吧看不住，哎，抽奖啊，这是抽了，奔着那跑过去了，我就直接给各位截取一下就完事了。然后来看这个诸葛亮吧，这个诸葛亮打起来应该也是问题不大，很轻松。咱们来，完了，不轻松了，这一下就完了。这个大驴啊，这个大驴是打诸葛亮血坑的一个兵，没有之一。这里呢，我直接果断换了方案，你可以看到是吧？真正的大神随机应变换方案这个能力啊，这没个打。这个大驴的话呢，因为他血厚，一时半会儿打不死，而且呢，他还伴随着什么特性呢？不倒地，对吧？你在连招的过程之中呢，夹着这个大驴去打诸葛亮，那是血坑啊！所以说呢，这里呢，我果断就换了这个套路啊。要是没有这么多沙漠哥，就 BCD。但是呢 ，BCD 的话呢，因为诸葛亮基本倒地一次起身呼一次水，所以说呢，你如果用 BCD 的话呢，这个诸葛亮他不会那啥，他不会这个让你打几下子啊，不会让你打几下 BCD 的伤害。那么呢，咱们这里呢就是用这个沙漠哥啊，沙漠哥呢毕竟有大印的这个加持啊，非常的持久。然后呢，沙漠哥同时还能把这个大驴一下秒杀，你看是吧？这个地方呢迫于无奈只能这样了。如果不是这个大驴，我换别的小兵啊，我就是什么像刚才那种打赵云莲花追地了，对吧？或者呢毒气的之间看一看这个小兵了，那我就把他搞定了。这里诸葛亮逼上来了，我呢还是沙漠哥啊，好吧？那这里是有点危险的，如果沙漠哥不能这个准时准点的给诸葛亮笑倒，比如说这样，诸葛亮就有机会给咱们搅和了，你看是吧？这样的话呢就危险了，咱们这里继续笑，诸葛亮要洪水了，这已经是第三个沙漠哥了吧？这也是前面沙漠哥储备足啊，爆了几个野沙漠哥，要不然呢打不了这么顺当。A B 躲笑，二三六 A 躲笑，诸葛亮你要是不玩你也懂，哎，好，这里继续，又来沙漠哥了。第四个沙漠哥，完了，你看这个大驴啊，即便我用沙漠哥的情况之下都这么狡猾，再来一下，哎，诸葛亮完了，这里我都换回来了，不能笑了，这再笑不是虎吗？要死了，我们注意啊，一命爆 BCD， 爆 BCD， 切了个技能，那没事了，活了。你看到是吧？我这个技能呢是这个上一关打这个忍者怪啊，这个存的一个技能啊，现在呢还留有大用。最后这里又护水了，我再上左边台子，我这里再开必杀，我看你还能不能清出什么风浪了，诸葛亮。来呀，跟我俩皮呀！好，终于把诸葛亮搞定了。这里是费了个狗劲了，你看到是吧？一命这个玩意儿还是不太稳啊，稍微哪个地方怪刷的不好就跪了。OK， 这里呢随到了游戏的第二关，咱们这里呢继续啊用这个 BCD， 哎，小贱人，继续用这个 BCD 啊来打一打这个双 BOSS， 然后呢把莲花捡上，往下走。你看每放倒一次 BOSS 呢，捡一个道具，捡一个道具呢就用必杀取消啊。你看很有造势。然后呢最后给他俩必杀收掉吧，你别受气了，这关不缺气啊。这关压根就不缺气，你说我不想收气，你非得让我收气，都说你是傻狗，再见了傻狗。这样呢，轻松带走这个傻狗啊，然后呢，咱们呢把这个毒气减满，加血，
莲花张灵剑走人。OK， 之后双马就不看了，双马一定不是 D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呢选择的往右走啊，因为呢右边有这个动物书，有这个小黄书，还有这个酒壶，都是固定道具。咱们呢来揍一揍傻狗，这个傻狗不是很厉害啊？哎呦我操！等会儿，狗哥我说错了，你很强。这个夏侯惇非常的牛逼啊，千万不要小视他啊，太屌了！这么好骗吗？说完太屌了，直接就扒拉死了，啥也不是啊。即便这个傻狗变成神傻狗啊，也是一样白给，白给的怪。傻狗永远是傻狗，神傻狗也是傻狗，不要问我为什么。好，继续往前。OK 啊，这个捡那个动物书啥咱就不看了，咱来看这个夏侯渊吧。这里呢直接非凡技巧一个六 A 来蛇了，不能打了。这里猪，但凡脑瓜正常一点都不能再连了啊，再连的话呢都会自己作死了。最后呢又一个飞碟，打一个毒气防一下地下的大虾，然后呢一个二三六 A 钻打一个六 B 顶，之后呢跑路啊，然后呢再飞碟起手，别给夏侯渊机会了。这个夏侯渊即便你有衣服，他一下也能秒你啊。好，那这样呢把夏侯渊带走，咱们呢来看游戏的下一关啊，看看下一关是哪儿。哎呦，来了第三关，非常的不得啊。其实这种情况之下呢，现在来哪儿最得呢？现在来夺荆州最得，因为现在身上道具基本都满了，有衣服也要带，基本是兵强马壮的状态了。如果现在来这个夺荆州，那么呢在夺荆州呢会消耗大量的道具，这样的话呢咱们后边呢再打这个第三关，那种类似于这种补给关，咱们呢就能这个得劲很多了。之后呢野外捡了一个鞋子，就不给各位看了，因为呢也用不了多长时间。咱们呢把这个鞋子丢掉，换一个司马懿啊，然后呢咱们这里呢打一打这个曹丕，撞他一个加血吧。撞完加血之后呢，我可以 AB 门。哎，你看是吧，这里呢利用这个 AB 啊，因为这个门的话呢我也不想扔一身衣，我呢甚至都不想包布斯蒂，因为呢这有足够的加，你又是不玩他也不让我撞啊。哎，有足够的加血，你看来了，这里动物猪变吃加血，然后呢给他打死 AB必杀啊，扣死，这样呢出双司马再 AB， 这个门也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呢把司马懿丢了，丢一个捡新的，捡动物书，捡司马 AB 开门进去走人。好，来看这儿，这里是曹操啊，这是三十级的必杀，全屏必杀一个大扑，就等于基本上啊等于是这个暴气这个上下叶的必杀了。这里呢我得用这个必杀躲一躲，不能跟他玩这个硬的。三撞拿上小黄书，然后一个飞碟控住小黄书一捡，再找下一次起手机会，道具有的是啊，不着急。哎，这个位置我想抓一个破顶，结果呢驱逐走得太慢了，提前走没走上。六 A 二三六 A 六 A 死了，伤害爆表是吧。好，咱们呢继续再往前走啊，来看看前面的 BOSS。 其实虚竹打虚竹比较费劲啊，咱们来看看虚竹打虚竹吧。这里呢卡住兵啊，卡住左边的小兵，然后呢给一个这个道具，是疯了吧，反正有衣服也还行啊，没给道具。最后呢准备看看他出不出破定，没出破定那准备给个道具。打虚竹，打虚竹的话呢不能钻，所以说呢我建议各位呢就这么 AAAA 就这么连啊，就完事了。最后一个 A 呢打三下四下都无所谓啊，这样的话呢起码说你看六 A 也没用啊，打不起来，虚竹太胖了。所以说呢这个好的人虚竹打虚竹不会连段，只能这样了，别的呢没有什么太好的连段。你看是吧，这样的伤害也不算太俗啊、嗯、之后呢一个防反，一个六 A 扣死搞定。然后呢视频的上部呢就给各位呢带到这关的结束了啊，视频的下部呢把剩下的所有关卡呢给各位都带过来。那么呢咱们来看收的 BOSS 张辽傻狗来了啊，手底的双 boss。 这里呢没有选择 BCD 吧，嗯，对，因为可能这个下一关就要那谁了，下一关就要夺荆州了啊，得留点气。他们的防反肉搏战啊，再一个大扑，扑死就加气。哎，你看是吧，这个大扑的话呢比这个 BCD 好用，就在这儿啊，身体能打啊，但是呢一般情况下用不上，这就算是个特例了，收气。然后呢给张辽一个毒气，把张辽连倒。那么好吧，我呢是本期的解说永恒，如果呢各位喜欢我的视频啊，记得帮我点个关注吧，然后呢长按点赞键三秒，给我来个三连，拜拜。